表弟，在北京工作还习惯吗？你弟呀，一个月才挣5000，租房就得3500。听说你有套空房，那能不能？多余问。一家人能帮就帮，便宜点租给弟弟，就只当帮忙了。行，那我就按照市场价的一半1500租给你啊。钥匙我给你放这儿了啊，有事儿给我打电话就行。出了事儿肯定得找你。天天这么乖啊。哥，微波炉怎么用不了啊？你插电了吗？哦，你怎么不给插上啊？你家也没点吃的，幸亏我买了点鸡蛋。你要用微波炉热鸡蛋？都怪你，没告诉我这些电器怎么用。你也成年了，手机通网了就不会自己查一下吗？行了，你回去歇着吧。哎，等会儿，你先回去教我马桶怎么用啊？我还这也没冲呢。这个冰箱能不能只开一半电呢？等着我用不到。洗衣机洗到一半怎么不能加衣服啊？窗帘颜色不好看，得换个绿色的，养眼。喂1007业主吗？有其他业主举报你们家养鸡扰民。养鸡？不是，这不是你老家，你怎么还养鸡呢？这都快过年了，外边买哪有自己家养的好啊？你不吃我还吃呢。哎呀，你来正好，这太冷了，你赶紧买几个小太阳，我一个寄一个。大哥，你不会开空调啊？小哥，你脑子是不是冻坏了？空调是夏天才开的。你还活在1926年吗？空调早就能制热了，而我这个是2000价位性能王，美的美家全面风空调，双出风口设计加上风量大，制热比别的空调快1倍，几分钟整个房间连脚都暖和吧？这么猛，那不会把我吹得头昏脑胀？那怎么上班啊？它搭载了自研的性能4件套，制热吹的地暖风从脚暖上全身，跟地暖体验一样，而且风经过层层柔化后吹得跟自然风一样柔和。那你这空调里边写的吗？你长期捂着，里面是不是发霉了呀？它自带抗菌防霉滤网，清理的时候一曲一冲就洗干净了。哦，说到洗，这个月水电费你帮我交了吧？是啥？你那洗衣机洗的比我手洗的费水。那你就手洗。还有啊，能上网查的别来问我，这我是你房东，不是你爹。你要是再骚扰我啊，下个月租金翻倍。还有，你把那鸡处理了。哎，你这什么态度啊？我去外边找正规中介，还有罚款呢。那你就去找带管家的房子吧，给你3天，搬走。妈，小高又把我赶出去。什么？我就让他帮点小忙，现在一点心情都不讲，害骂你养的那只鸡，让我丢出去。我养了足足188天的鸡，它给扔了。白行也是我看着长大的，怎么越长越歪？嗯呐，可歪了。你先搬，我跟你大姑说，到时候啊，他就来求着你搬来了。我想在这小区找个房子，别的小区要不太偏了，要不楼太破了。那你的预算得提到4000。我租房才1500，你以为我不能上架呀？谁租给你的？这是扰乱市场。哎，表哥，来正好，你跟这中介说说，当时你租我房的时候是不是1500？你谁呀？不认识。哎，你可真不懂人事啊！没钱租房子耽误我什么功夫？我没房子。